在那些你感到脆弱的时刻，你可能很习惯离开自己，转移注意，压下感受，让自己看起来没事。你的大脑会告诉你，这样比较好。不要停在那些不舒服里，不要被情绪影响。于是你学会了往外走，让自己忙碌，让自己分心，让一切看起来还能继续。但在更深的地方，那些没有被陪伴的感受，其实一直都在，像是一道细微的裂缝，没有被看见，也没有真正被触碰。你的神经系统会记住这些未被处理的经验，让那种隐约的不安在某些时刻悄悄浮现。你可能不知道为什么，只是觉得有一部分的自己好像一直没有被安放。当你开始慢慢看见这一点，你会发现，你不是需要变得更坚强，你只是需要留下来，在某一个情绪升起的瞬间，不再急着逃开，而是轻轻地陪着自己，去感受那个还没有被说出口的部分。当你愿意这样停下来，你的大脑会接收到一个新的讯号，原来这些感受是可以被承接的。你的神经系统也会在这样的陪伴里慢慢放松，因为你不再忽略它。当那些被压住的情绪开始被你允许存在，它们不再需要用更强烈的方式出现。那道原本细微却持续存在的裂缝，会在这样的过程里慢慢被填补，不是因为你修好了什么，而是因为你没有再离开。当你一次又一次在困难的时刻选择留下来，你与自己的关系会慢慢变得稳定，你开始成为那个可以接住自己的人，而这份接住会让你在面对世界时不再那么容易破碎。不是因为你不会受伤，而是因为你知道，无论发生什么，你都会在。你会在某一天明白，愈合从来不是一个突然完成的结果，它是在每一次你没有离开自己的时刻，一点一滴发生的。当你愿意这样陪伴自己，那些曾经被忽略的地方，会慢慢被温柔填满，让你的内在不再只是撑着，而是真正的稳稳的回到一个可以安心存在的状态，让你在自己的生命里不再孤单。在某些特别安静的时刻里，你会感觉到一种被抽离的感受，世界还在运作，人群还在流动，但你仿佛站在一个稍微远一点的位置。那种孤独不一定来自外在，而是一种内在的空白。你的大脑会本能地想要填补，找声音，找连结，找任何可以让你不再感觉到的东西。因为孤独在过去常常被理解成一种需要被逃离的状态，但当你在某一刻没有急着离开，而是轻轻地留在那里，去感受这份安静，你的大脑会先有一点抗拒，它不习惯这样的停留，但你的神经系统会在这样的陪伴里慢慢放松，因为你没有再把这种感觉当成威胁。当你愿意与自己同在，那份原本让你想逃的孤独开始出现细微的变化，它不再只是空，而是一种空间，一种可以让你更靠近自己的空间。你开始听见那些平常被盖过的声音，那些你真正的感受，那些你未曾表达的想法，那些你一直忽略的需要。当这些慢慢浮现，你不再只是一个人，你开始与自己在一起。你的大脑会记住这样的经验，
让孤独不再只是缺少，而是一种可以承载自我的状态。你的神经系统也会在这样的转变里建立新的安全感，让你不再依赖外在来证明连结。当你一次又一次这样回到自己，那份孤独会慢慢转化，从原本的空洞变成一种力量，一种让你稳定的力量，让你不再害怕安静，不再害怕没有人陪伴的时刻，因为你知道你在，而这个你在会成为你最深的依靠。你会在某一天明白，孤独并不是要被消除的东西，它只是提醒你回到自己。当你愿意这样存在，你就不再被孤独困住，你开始在其中找到一种安定、清晰，也很有力量的状态，让你在任何时刻都可以与自己站在一起，安静的，却充满力量的，活在自己的世界里。在很多时候，你习惯把注意力放在外面，在意别人的反应，在意事情的发展，在意世界是否给你回应。你会等待机会出现，等待关系改变，等待某个讯号告诉你可以前进。你的大脑会把这样的模式当成正常，让你不断观察外在，试图从世界找到答案。但在这样的过程里，你也慢慢忽略了一个更重要的地方，那就是你与自己的对话。当你在某一刻开始把注意力收回来，不再只是看外界，而是轻轻地问自己，我现在在想什么？我真正的感受是什么？我其实想要的是什么？这样的对话会在你的内在打开一个新的空间，你的大脑会开始从外在的依附转向内在的连结，你的神经系统也会在这样的转变里慢慢稳定，因为你不再完全依赖外界来确认自己。当你持续与自己对话，你会慢慢变得清晰，你的选择不再只是反应，你的行动不再只是迎合，你开始带着理解，带着意识，走在自己的方向上。而这样的你，会让外在开始出现变化，不是因为你刻意控制了什么，而是因为你已经不再用过去的方式存在。你的回应不同了，你的界限不同了，你的能量也不同了。于是世界与你的互动也开始跟着改变，那些不再适合你的情境会慢慢远离，那些更贴近你的机会与关系会开始靠近。你会在某一天发现，原来改变不是从外在开始，而是从你与自己说话的方式开始。当你开始真正听见自己，你就不再迷失。而当你不再迷失，世界也会以不同的方式回应你，不是给你答案，而是与你共振，让你所走的每一步都更靠近你自己，也更贴近那个你正在成为的方向。安静的，却清晰的，展开属于你的改变。在那些让你感到混乱的时刻里，你很容易把原因放在外在。事情太多，变化太快，每一个选择都充满不确定。你的大脑会试图同时处理一切，分析、比较、预测，想要抓住一个最正确的方向。但越是这样用力，你反而越感到紊乱，因为你的内在其实已经被太多声音淹没。当你在某一刻愿意稍微停下来，不是急着整理外界，而是把注意力收回来，去听一个更细微的声音，那个来自你内在的声音，你的大脑会在这样的转向里慢慢放慢，
不再同时抓住所有讯息。你的神经系统也会从过度运转的状态回到一种比较稳定的节奏。当你开始倾听自己，你会发现，其实你一直都有感觉，只是过去你太习惯忽略它。那个让你感到安心的方向，那个让你微微放松的选择，那个你其实早就知道的答案，它一直都在，只是被外在的声音盖过。当你愿意一次又一次回到这样的倾听，你的内在会慢慢变得清晰，而这份清晰会影响你看待世界的方式。你不再被所有资讯拉着走，不再对每一个变化都产生过度反应。你开始知道什么需要回应，什么可以放下。你的大脑会建立新的优先顺序，让你不再被混乱牵引。你的神经系统也会在这样的稳定里找到平衡，让你即使身在变动之中，内在仍然有一个安静的中心。当这样的状态慢慢累积，你会发现，外在的世界或许没有真的变少，但你感受到的混乱却明显减少了，因为你已经不再同时承接所有声音。你开始选择回到自己，选择相信内在的指引。你会在某一天明白，让世界安静下来，并不是改变外在，而是当你学会倾听自己，那些原本让你分散的声音，就不再占据你。你开始在自己的节奏里存在，让一切在你之中慢慢沉静，而那份沉静会成为你面对世界时最稳定也最清晰的力量，让你无论身在何处，都能回到自己，安静的、清楚的走在自己的方向上。在很多时候，你会以为答案在外面，在别人的建议里，在更多的资讯里，在某个还没遇见的机会里。你开始不断寻找，看得更多，想得更深，试着拼凑出一个确定的方向。你的大脑会在这样的过程里持续运作，分析、比较、推论，让你感觉自己正在接近答案。但同时，你也会慢慢感到疲惫，因为越是寻找，内在反而越混乱。当你在某一刻愿意停下来，不再急着向外延伸，而是轻轻地回到自己，你的呼吸，你的身体，你此刻的感受，你的大脑会在这样的转向里慢慢安静。那些原本急促的念头开始放慢，你的神经系统也会从紧绷转为稳定。当这份安静出现，你会发现，你不再需要那么多声音，因为有一个更清晰的感觉正在内在浮现。那不是一个完整的句子，也不是一个被证明的答案，而是一种很直接的知道，哪里让你安心，哪里让你靠近自己。这样的感觉一直都在，只是当你太忙于寻找，你听不见。当你愿意回到安静，你才重新与它连结。你的大脑会开始信任这样的讯号，让你不再过度依赖外在的确认。你的神经系统也会在这样的状态里找到一种深层的稳定，让你即使没有所有答案，也不再感到慌乱。你会在某一天明白，你一直在找的，从来没有离开过。它不在远方，不在别人的声音里，它一直都在你内在的安静之中，等待你停下来，等待你回来。当你真正与那份安静相遇，你就不再需要到处寻找，
因为你已经站在那个可以看见方向的地方，让你的每一步不再只是试探，而是带着一种安稳的确定，慢慢走下去。而这份确定，不是来自外界，而是来自你与自己之间那份安静而清晰的连结。在一些安静下来的时刻，你可能会感觉到一种空，不是外在缺少什么，而是一种内在的寂静。你会想找点声音填满，找点事情让自己不去感受，因为那样的孤单有时候会让人不安。你的大脑会本能地想避开这种感觉，让你滑手机，让你分心，让你把注意力放在外界，好像只要不去碰，它就不会存在。但那份孤单并没有消失，它只是静静地待在那里，等待被你看见。当你开始慢慢停下来，不是急着填补，而是轻轻地留在那个空间里，去感受那份寂静，你的大脑会一开始有点不习惯，它会想让你离开。但当你愿意多停留一点，你的神经系统会在这样的陪伴里慢慢放松，因为你不再逃避，你开始与自己待在一起。当你慢慢习惯这样的共处，你会发现，那份原本让你沉重的孤单开始出现变化，它不再只是空，而是一种可以呼吸的空间，一种你可以与自己对话的地方。你会开始听见自己的声音，感受到自己的需要，理解那些平常被忽略的情绪。这样的你，不再只是依赖外在来填满自己，你开始在内在找到连结。当这份连结慢慢稳定，你会发现，即使一个人，你也不再那么孤单，因为你没有离开自己。你的大脑会记住这样的经验，让与自己在一起成为一种安全的状态。你的神经系统也会在这样的稳定里找到平衡，让你不再需要一直逃开安静。你会在某一天明白，孤单本身并不是让你痛苦的原因，真正让你感到沉重的是你没有陪着自己。而当你学会与自己共处，那份空就不再需要被填满，它会慢慢转化成一种温柔的存在，让你在任何时刻都能回到自己身边，安静的，却不再孤单的，与自己在一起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